整个熄灭了，准备来燃放我们的烟火啦！各位，在我们的舞台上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等一下的倒数计时，现在是42秒钟的倒数计时，41，我们最后的30秒，大家一起来倒数计时，紧张的时刻就要来临了，让我们一起倒数。准备节节开出主页。好，注意了，降龙盘旋，巨塔喷飞。 1、
现在所有朋友们看到今天的烟火，是不是很过瘾啊？